妙体、无量智慧功德、神通妙用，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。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，所看不到的一切，全是上帝所变现的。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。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，范围天地，小而无内，细入无间。凡是日月星辰、江海景泉、白云彩虹、日露霜雪，一花一木，一毫一蛋，宇宙森罗万象，全在上帝的性海中。无量心虚形容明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，无量妙行之本处，无量功德之源头，是真空妙